不过吧，你要钱了，我这个办不到了。我们要啥钱呢？那不是我有事，实话就是说。是我知道啥钱。你再要就年轻小伙那时候不得要点，要个楼吗？妈，你听我说，要车吗？要彩礼吗？不得要这个吗？哎呀，我这那是吧？我跟你说，那就办不到了。完了，你跟你儿子商量。我这孩子不反对。处处一阶段嘛，对不对，大妹子？反正我就这点要求。啥要求？大爷大妈来相亲，大妈不要房子，不要彩礼，更不要零花钱，最后却提出了一个不好意思的小要求，大爷能答应吗？咱们一起往下看。张大妈今年68岁，低保户，每月1000元，有房。平常也就你自己一个人？嗯。那天我打电话，我看啊，那我儿子搁一块住，我也搁吃饭呢。啊，不搁住，我自己过。那你这个房子就是低保。低保户的话，咱每个月是给你开多少钱啊？还是一年？将近1000吧，一个月啊？嗯，是之前那个没有单位工作的。我也没上过班呢。没上过班？没有。打工啥都没有。嗯，以前也没打工，也不会打工，也没寻思那么多。别看大妈现在日子过得捉襟见肘，曾几何时，人家也是大户人家的富太太，过的是饭来张口、衣来伸手、十指不沾阳春水的小子日子。我们以前我家吧，就是说做买卖吧。人经常住吉林，他做啥买卖呀？那他搞化工啊，化工。以前我家开日杂呀，开饭店呐，反正是都干过，都他干，人家不让我去，我也就搁家跟孩子，半月给我们生活费，全职家庭主妇了呗。对，然后我说我上班去，人上班人说了你去吧，你去我可不能给你钱了，就这么我一直搁家待着。自从结婚后，大妈的前夫在外赚大钱，大妈每月领着生活费，过着相夫教子的生活，日子过得是芝麻开花节节高。只可惜君住长江头，妾住长江尾，天天思君不见君，老公早晚得出轨。他过生日，人也不告诉你。我说我可不听谁说过生日，我说那去吧，搁饭店，人还给我说了一顿，说你那来干啥？你说你来这些多受拘束啊。妈呀，我一想我后悔了，你要不来我也没吱声。人家这些女的受拘束了呗，我一去那人想静的想进的，你说我一搁跟前人家不有拘束吗？这也太过分了。那人家那么说，你说你生不生气呀？你当时你没急眼？没有，我没吱声。那你就生气在我，要就现在人不当时就翻脸呢？对呀，我也没翻脸，我哎呀，没离婚是人家就不回家了。大妈怎么也没想到丈夫真的脊梁骨背斜了，起败心了。被大妈发现出轨后，前夫干脆不藏着了，光明正大的搞起了家里红旗不倒，外边彩旗飘飘，不仅在外安了家，还生了娃。人家跟别人朋友过好几年都过上了，孩子都多大了，就我们就离了。狗改不了吃屎，猫改不了偷腥，东方不亮西方亮，前夫照样搞对象。既然心不在这，无谓的坚持也没什么意义。最后大妈同意了离婚，得到了一处房产和儿子的抚养权，没了经济来源，生活成了问题。大妈没有选择自力更生，而是把房子给卖了，过起了今朝有酒今朝醉的洒脱生活。话说这心真是够大的哈。那时候吧心情也不好，完我自己我寻我这干啥不行吧，做买卖脑袋还不行，你给人打工吧，咱寻思你干啥去？我就这寻思，咱可傻呢。哎呀，我说人能搁这吃喝玩乐，我说我也不出去。完这几年，房子也卖了，啥都没了。卖房子了之后，那些钱又花了几年花了了。哎，几年就花没了。那你说这回又没钱了？那就孩子刚好上班啥的。孩子上班了。嗯。孩子挣钱养活你。对。话说大妈也算是有福之人哈，年轻时有前夫养的，老了靠儿子养的，如今再找个老伴让老伴养的，一辈子没干过活却饿不着，也算是本事。那就说对未来老伴具体有啥要求啊？抽烟喝酒不行，条件没要求那么高，够我俩吃喝就行。那你是想要一月挣多少钱呢？我寻思2000多块钱，那挣多的不更好吗？那人家挣你讲话挣多，人家不能要咱们了，就了解完大妈的情况后，红娘找到了上回相亲失败年入10万元有几十万存款的李大爷。叔叫李国富啊。你叫张秀梅。谁到底人家的有没有眼缘跟我呀？你有没有看我有没有眼缘啊，大妹子？要有眼缘咱就谈谈，这不是吧？要没有眼
员吧，就不用谈了。面对大爷的开门见山，大妈有些难为情，毕竟比起优秀的前夫，这形象可差远了。那没演员儿，看看。那没演员就是都不想往下唠了。我瞅着老不顺眼了，真的跟你说，那我咋唠呢？丁丁吧，瞅吧，顺眼也不顺眼，俩人到一起吧，时间一长了就瞅着顺眼了。没有演员，咱俩到一起的，认识认识也是一种缘分。是。要不这么缘，你也不能认得我，我也不能认得。话说咱们的李大爷，真的是夜壶按个黄金嘴，真就是嘴好啊。三两句话就让大妈对他改观了不少，哎，这就叫人格魅力。还行，唠嗑啥的，一个说话还行，身体没啥毛病。我也想了，你挑人家，人家挑你。因为大妈目前住的是公租房，所以为了留住房子，大妈表示不能登记，而且自己的低保也不能往外掏，真是门缝里看人，把人给看扁了吗？看来你还不了解大爷的实力啊。就差这个。我要找咋的，就是说我这点钱吧，我自己就得留那个自己花了。不奇怪，你俩如果生活在一块的话，就是你出这个生活费。嗯，对，我要死给你投了，我能给你的吧，养老钱还能给你点，给你多呢，给你10万8万的。因为啥？你跟我过一回。你杀儿子给你拿多少，拿两个养老费钱。一听老头不仅不要钱还给钱，大妈心情瞬间敞亮了不少，看大爷也是越看越顺眼，看着两人聊的气氛越来越好，红娘放心了不少。没想到接下来大爷的一个问题又让气氛又紧张了起来。那你这大岁体格挺好，没有啥病吗？我糖尿血糖高，打胰岛素，现在正经别的，一天打一遍。人挺实，高一般不说呀。那你觉得这糖尿病是不是个事儿啊？是事儿，糖尿病不死的癌症。不过我瞅他挺顺眼的，有啥说啥。天天打胰岛素吗？天天打一针。你这搁哪儿买呀？搁长春这买。长春。过去这也不给报销啊，人说这报不了，一月得300多块钱。大妹子，你说的意思，你这有病先得我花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对。所说只要看对眼，一切都不是事。但是每月300，一年就是3600块，大爷能接受吗？那个你一月300多块钱，就打胰岛素，就打这胰岛素。3000一年4000块钱，问题不大。一月我给你拿这个钱，跟我过10年的活8岁，你4万多块钱，问题不大。俩人要真在一块了，你就有这个责任了。以后你俩谁身体有啥事的话，也得是互相都得是照顾的。对。所以说这些事吧，在刚开始在一块的时候，你都得考虑明白了。不过吧，你要钱了，我这个办不到了。我没要，要啥钱呢？那不是我有事，实话就是说。是我知道啥钱。你那要就年轻小伙那时候不得要点，要个楼吗？妈，你听我说，要车吗？要彩礼吗？不得要这个吗？哎呀，我这那是吧？我那就办不到了。完了，你跟你儿子商量。我家孩子不反对。用不着商量，我说了算。哎呀，处处一阶段嘛，对不对，大妹子？不要房子，不要彩礼，难道是想要零花钱吗？做双被，做两件衣服，买件衣服，这不好意思说，这买了衣服。这啥不好意思说？能满足吗？中。行，处处吧。哎妈，原来是半夜做梦虚惊一场啊！恭喜两位牵手成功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！如果你也喜欢小弟分享的视频，那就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长按点赞3秒钟，咱们评论区见。